新冠疫情期间，台中的静思堂承担起疫苗接种，每天服务民众超过上千人。我们志工呢，对于我们所有的这个工作人员，还有我们的乡亲呢，我们都是用最欢喜的心来服务。台中慈济医院支援医护人力，当群的志工一同投入，每个场次的接种都非常顺利。我们师兄师姐真的每一个人都是，其实工作站一整天或是半天，其实那个工作时间其实很长很累，可是大家都不曾辛苦，他们告诉我这个叫幸福。公所人员爱回馈，为疫苗经费募心募爱，虽然给我们整个社会跟整个工作就是改变得非常大，大家都非常的辛苦，但是因为这样子的苦难，所以我们才会因为爱才聚在一起。乌日区的志工也发挥手艺，制作出美味点心，点滴汇聚爱心。实在是真爱做，啊做唔惊啊唔惊做，真正唔惊做，这就是吼慈济精神啊。近两个月的时间，慈济中区八个接种站接种超过12万人次，大家用爱心、耐心圆满接种任务。大爱新闻将军国际中台中报道。